嗨，大家好，今天我们来聊一个马上就聊不了的话题，那就是一个即将消失的职业 A&R Artisan Repertoire 艺人制作部。一般情况来说呢，艺人制作部只有在比较大规模的唱片公司里才会专门设立这么一个部门，然后大家呢也经常会把艺人制作部的职能和星探混淆在一块儿。实际上呢确实也差不了太多，但是具体的区别在于艺人制作部起到了一个衔接艺人、音乐人、乐队与唱片公司乃至它整个这条商业化生命线的纽带，不但它起到了发掘这名优秀艺人的功能，还要肩负他在这个唱片行业商业化体系内的整个生命周期。所以那就需要做哪些呢？其实也就是说，他从签约这名艺人到乃至签进艺人之后，需要为这个艺人寻找合适的词曲作者、唱片制作人，以及安排录音计划、宣传计划、推广计划，整个音乐人艺人的风格定位，反正就是什么都管了。所以这么理解看来呢，这个工作属于唱片公司内部的一个职能非常重要的工作，其实就有点像这个互联网公司的产品经理。但是呢，如果看节目的有朋友是做这个互联网公司的话，就知道产品经理大多其实是做一个产品需求梳理，对接运营需求，然后以及和技术这边的纽带。但是呢，最重要的决定呢，然后这个要开发的功能呢，还是由老板来拍板的。就这个问题看来呢，好像这个 A&R guy 在唱片公司里的职能是更加重要的。那就这么重要的职能呢，那这些从事 A&R 的人是什么样的人呢？就他们自己来说呢，一定是 best of the best， 精英中的精英。就好像我有认识一个三大唱片的原来从事这个艺人制作部的一个朋友，就是这个音乐方面的一个博士生。但是学历并不是最重要的，对于一个 A&R 人员来说呢，经验才是难能可贵的。这经验怎么讲呢？其实也就是你签过哪些人啊，然后发掘过哪些知名艺人啊，这知名艺人又带来了哪些个牛逼的大 hit 呢？就说为什么说这个职业要消失了呢？如果我们要了解这个职业的话，这时光又要倒流到上个世纪了。在上个世纪90年代呢，正是唱片工业大家敛钱的时候，就好像有点像前两年的互联网啊。互联网行业相对于那个时期的唱片产业呢还是比较的泡沫的，很多互联网公司呢其实还没有到达这个正经大规模盈利的阶段就已经存活不下去了。那唱片公司不一样，唱片公司就好像咱们上一集讲收入时候讲的嘛，在上个世纪的后十年里呢，唱片属于一个收入非常高的行业，所以在挣这么多钱的情况下，那这些个从事 A&R 人员是一种什么目的、什么初衷呢？非常简单，为了挣钱。在这里呢推荐给大家看一部电影啊，是电影的英文名叫 Kill Your Friend中文名字大家也明白了，是现在的这个当红小生啊，小妮子扮演一名 A&R 部门的中流砥柱人员，在几经周折之后呢，杀死自己的朋友，出卖陷害自己的敌人，然后上位的经历，这是也是一个男版职场英伦宫斗剧。这个电影的原型呢是改编自作者 John Levin 的部叫做《沙友》的同名小说，讲的就是这个传说中的 A&R 工作人员的一个励志过程。其实我感觉好像身边认识的摇滚乐也好吧，音乐人也罢吧，这些个从业者朋友们对于 A&R 这个职位其实还不是人尽皆知。其实也就是从之前我们几集说过的这个情况，就是在咱们国内来讲呢，整个音乐产业还是比较初级的一个阶段。到现在呢，然后随着时代的变迁呢，我们又迎来了庞大的大数据充斥着互联网时代，所以呢对于 A&R 这么一个职能部门的需求呢也是在逐年弱化。但是这个职业原来在存在的时候呢，对于诸多的乐队啊、音乐人啊、经纪人啊，或者是想从事这个音乐行业的从业者们呢，在心中的地位呢是什么样的呢？然后以至于说你想要出道的话，寻找到一名 A&R 工作人员的重要性是多么重要呢？大家可以看一下在美国的一些电影里的体现出来的这个 A&R guy 的重要性。 We gotta hit up the A&R guys. We really gotta get this contract. Okay, how will I know it's them? Middle-aged guys, fancy suits, bad old-fashioned dancing. Right.Jake, this has been going on for weeks. Guys, we're right on track. Trust me. There are even going to be a couple of A&R guys here tonight. A&R guy. See?并且呢这么重要的一个工作呢，他们这个 A&R guy 过的生活是什么样的，用一句话说吧，就是比摇滚明星还摇滚明星，抽烟喝酒烫头泡妞可要。所以在这里呢又再次推荐这部电影啊，我觉得这算是近几年的一个非摇滚题材电影的摇滚电影，并且呢里面的音乐也非常好听，很多大家熟悉的英伦乐队，所以有兴趣的朋友也可以去寻找一下这电影里的歌单。但是其实大家像公司以外的朋友能够看到的这些个艺人制作部的工作
职能无非大概就是看演出、参加音乐节、去各种演出现场。要这么说的话，这简直是文艺青年以及这个音乐爱好者梦寐以求的工作呀。但是话又说回来了，既然这个工作看似那么容易的话，第一肯定也是存在着很多竞争力的。第二，你既然掌握着公司花钱的选择，那你就要同样承担公司挣钱的能力。所以说呢，这种职务呢，其实自身的压力也非常大的。为什么要想跟大家聊这个职业呢？一个是它真的很即将是消失了，还有就是早年在我之前做过的几集节目里，有给大家讲过这个 live house 工作经历的时候呢，我就经常会接触到仍然是现在的三大唱片之一的这个环球唱片艺人制作部的一些个工作人员。原因就是刚才跟大家说的是，因为他们要不断的来看演出，还是比较在乎这个演出现场的。再之后呢，就我个人在上一份的工作是这个唱吧音乐中心的时候，也是担任 head of A&R 的职位，也就是这个国外音乐产业里的传说之中的重中之重 head of A&R 的这么一个职位。在发掘这个艺人的过程呢，会也有一个比较长时间的观察和考量。其实在之前的这个 A&R 部门呢，大概其对艺人的考量呢是有那么几块，肯定第一是艺人的特点，然后第二呢就是这个艺人的创作能力。这个特点怎么讲呢？其实就是这个艺人的优缺点。其实这个人有优点当然很重要了哈，其实有缺点也无所谓，最重要的是这个人他的特点让人记得住，也就是招人喜欢。当然随着时代的变迁啊，现在招人讨厌可能也能行了，我所谓反正就是要记得住。再之后是这个创作力，他怎么讲呢？啊，当然了，你也可以没有创作力啊，你没有创作力的话，那你音乐行业里边的生命轨迹呢就更依托于公司给你的这个安排的制作人呐、以及配备的这艺人制作部的人去怎么给你努力，然后以及看你的个人的运气了。所以说呢，像大部分的创作型的音乐人呢以及乐队们，其实较之这个单纯的艺人来讲呢，在职业生涯上还是会更多一点点的自己能够控制能够掌握的内容在里边。然后还有一最重要的一部分，就是如果你是创作型的艺人的话，你可以从唱片公司直接拿到比较丰厚的版税啊。当然这个话说的是国外的大型唱片公司啊，然后像咱们国内的话呢，这就别讲了，这又没法聊了。虽说也没有那么惨，但是仍然基本上就是公司什么都拿走，个人什么都没有。那既然说到这么牛逼哄哄的一个职业呢，其实肯定也有一些行业明星了，比如说像这个发掘 Bob Dylan 大师的，这是 John H. Hammond， 就是一个资深的 A&R。 然后像 Simon Cowell， 他呢就是担任这个美国偶像。你看也就是随着时代的发展啊，就是我们这个行业从业者呢就是终于走向电视节目，从节目得到大家更多的认知。像咱近几年的这些资深从业者，大家可能认识的啊，也可能都是从乐队夏天节目了，但是他们并不是 A&R guy 啊。反正但是应该大家也都知道那几位臭名昭著的老师们。像中方那边其实我们有个接触呢比较有名的 A&R 工作人员呢，就是原来环球艺人制作部的总负责人，大家亲切的称她为英国大妈，叫 Carolinda。 据说呢她原来在早年间是很多知名乐队的乐手，比如说像 Blondie 这位传说中的英国大妈呢，然后在十几年前主持了现在知名的这个算民谣歌手了郝云的整个签约的工作。然后并且呢这 Carolinda 大妈呢，其实也在十几年前提出了这个签约乐队的概念，现在看来呢也是非常富有前瞻性的一个决定。可是呢就这时间差来讲呢，这个前瞻性基本上也快成了预言了。相信可能就这两年的这个整个资本的走向来讲呢，谁也不会投一个十年之后才能有可能挣钱的项目。当然呢这也是这个时代变迁造就整个商业化模式的一个转变。反正就我记得来讲，他们最终也没有签到哪支比较合适的乐队，像是索尼啊签过这么一两个咱们国内的乐队。但是呢就具体的操作来讲呢，还是感觉在工作上有一点水土不服。 But anyway 啊，这些个签约这个公司的乐队呢，在版权上呢还是较之咱们国内的一些公司是得到了更丰厚的报酬。然后呢咱们继续说一下这个 A&R 这个职能中重中之重的一块呢，就是什么呢？就是 finding hits，找到这大 hit。 之前节目好像有给大家说过这大 hit 是什么呀，就是这大热门单曲。大热门单曲怎么找呢？其实你看完这部电影的话你就感觉到了，这大热门单曲基本上就是全靠蒙。然后这个 finding hit 这事儿其实怎么蒙呢？其实说啊就很难。像这部电影里呢有一个比较好的解释，我觉得还比较认同，就是大家觉得很多明星是靠这个常人所没有的天赋来征服世界，然后征服歌迷。其实除了天赋之外呢，更重要一点需要具备的东西就是野心。这只有野心
心的人才会做出常人不能做出的很多事儿，只有有野心的人才会对自己下狠手。但是呢，随着世界的变革吧，媒体从原来掌握在几大资本手里的情况呢，到现在的这个自媒体化了，所以呢，这个唱片公司手里能掌握的资源也是越来越少了。像在国外呢，可能唱片公司具体独家职能除了打榜之外呢，其实剩下的基本上已经是非常少了，就是你一个个人的音乐人啊，或者一个非常小型的厂牌呢，就是靠你的自媒体运营的好的话，已经可以作为一个小的工作室或者是一种小的商业模式来存在在这个行业里了。现在的 A&R guy 是谁呢？其实主要就是这些个自媒体平台，像在国外呢就好像 TikTok， 那工作呢就是抖音。但是呢，就咱们国内外的平台内的内容的区别来讲呢，所以咱们的这些个自媒体平台呢还没有完全的可以担任起这个艺人选拔的一个职能平台吧。2000年初的时候呢，国外的 MySpace 啊是充当了这个艺人发源平台，然后中国呢，其实当时咱们也有一个类 MySpace 的一个外国友人开发的一平台叫门楼网，这些个网站呢就都是各大唱片公司 A&R 的人员聚集的这个主要平台。近些年又随着这个历史竞争的推进啊，这个发掘艺人的工作呢又在不断的弱化，然后现在咱们也可以大胆设想一下啊，在未来呢，其实可能就是每个人都会是一名 A&R guy， 因为这个艺人既然他从这个 TikTok 上走出来，然后 TikTok 上这个粉丝本身他其实就具备了发掘这名艺人的眼光，这其实也是我之前构思过的这么一个产品。其实如果在未来的大数据各种各个平台如果都能统一的话，那在未来的话每一个人就都应该是一名 A&R guy， 并且呢你还有可能从这名艺人的之后的这个爆红生涯里面呢赚取一小部分的利润，而这是一个美好的设想啊。当然估计可能哪个平台也不会把这个自己的这数据公开出来，之前的很多节目里大家老讲这个行业的问题啊，咱们现在也大胆设想一下美好的未来啊，所有平台互联网的产品的数据都是可以公正公平啊、公开透明化的。如果在这种情况下呢，你大家都可以完全知道就是一个人的粉丝价值或者一个人的受欢迎价值的走向啊，他是从什么时候开始受欢迎的，他因为什么开始受欢迎的啊，这些个数据大家都可以了解到。比如说吧，这个音乐人成名之前有一首歌曲需要你去打赏啊，或需要你去付一些这个费用的操作来去帮助他完成这首歌曲，之后呢他这首歌曲真的是成为一首万人传唱啊，或者是比较火的这么一个 hit 的话，然后呢你可以享受他这首歌曲的使用权也好吧，反正你是可以永久的去听他的，这样呢对于这首歌曲的价值也是更加有意义了。而且你还可以把这个歌曲作为一种礼物可以传承给你的后代啊，或者你的朋友啊，或者是以一种精神礼物的方式来去传播或者说是继承它。这个 hit 呢其实本身就是个灵感展现人类智慧的结晶，所以呢其实按说它应该也是可以用这种方式来继续的传承下去的，不光是创作者自己拥有它，包括是他在成为明星之前的阶段就帮助过他的人也可以享受这一部分的成果，然后大家也不需要什么 A&R guy 了，然后也不用贿赂他们了，也不存在这些不道德交易的这个世界了。并且呢就现在也想聊两句这 hit 这爆款就怎么理解，就现在好像大家觉得这个就怎么足怎么算是一个爆款，怎么口水怎么算一个爆款。但是像这个前几年啊，或者说一些个最俗的那些个红极一时的口水歌并没有得到时间更长的传唱，所以我觉得在这个寻找 hit 的道路上呢，这个音乐从业者呢跟就上期说的这个投资人一样，应该是眼光更放长远一点。哎，好了，今天呢除了这个回顾上世纪90年代的盛极一时的唱片行业的盛景啊，以及这个 A&R 工作人员腐败奢华的生活呢，然后我又跟大家天马行空的设想了一下不知道能不能实现的未来。但最后呢我希望呢即将消失的职业其实就可以消失了，希望在未来呢各种行业，唱片行业也好啊，互联网行业也好啊，包括我们小众摇滚乐这个领域也好吧，希望更多更有远见的资本进到这些行业里呢，让我们这个行业充满了更多的可能性，这样呢我们也可以去展望更有意思然后更有可能性以及更神奇的未来。今天这期文化论坛先聊到这儿，希望你的点赞转发留言，然后以及期待你的三连，咱们下期文化论坛见，拜拜。